一谈到修行啊，大家的意识形态啊，都是把它框在啊，就怎么打坐啦，诵经啦，诵经的时候要不要用木鱼啊，要不要用引磬啊，哦，诵到哪里要合掌啊，合到哪里又要放掌啊，这些仪轨啊你都学得很多。我们看这些人大概没有一个会成就的啦，那是拍电影的时候很好看。我们不是否认这种状况，透过这些仪轨啊，协助我们啊达到空性的目标啊，我想这个价值是不可思量的。可是我们知道啊，假如你不能够这样子而粉墨登场啊，所摆的都是这些空价值哈，那是没有意义的。所以我们常跟各位讲说，一个修行者啊，他最重要的是一种热情，要有那个热情。热情不是摆架势我气势凌人那个，不是那个，哦，那个不叫热情，那个台湾话叫嚣掰，那个国语要怎么讲？嚣张啊。哦，不是这个样子，他这个热情啊，我举几个例子啊，给各位看看。这个我记得读书的时候，大学啊，在台北，因为我在南京东路啊，遇到两个女人啊，哈，我不认识啊。啊，那时候你知道，我们从乡下来到台北，本来都好呆哈，有点木桶的样子。看到很漂亮的女人，总是眼睛瞪着哈，不会放嘛哈。哎，她也看着我，跟我打招呼，微笑。我突然间吓一跳，哎，那会不会是我们学校的教授哦？我怎么没有跟她打招呼啊？可是那个时候我也有个感觉，她跟我微笑。哦，又好像很生硬的样子。那我就问旁边的同学说：“这个人是哪个教授啊？”他什么教授？议员呐、啊。我说：“议员。”什么议员？他说台北市议员。哦，我才认识，我以为一块钱呢。哦。他是市议员，看到市民呐、啊，打招呼。这个是很司空见惯的事嘛，对不对？但是他怎么会点头跟微笑那么僵硬呢？这有问题啊，有问题啊。旁边一个没有，年纪那时候，因为我们只有20来岁嘛，那么看看这个30-40岁的人，应该年纪就蛮大了哈，蛮成熟的状况了。我是觉得说，这样的一种情形，我们大概也是哈，这个乡巴佬的态度吧，把他吓住了哈，他才很勉强的哈回应你呀、啊，大概是这个样子。不过这个时候我们就发现说哈，不够热情，他跟你打招呼不够热情，对不对？一个议员哈。那台北人他认识他，我们这外乡下来的进入这种省城首都啊，那当然不认识啦。那么他要跟你打招呼，那个热情怎么没有呢？对不对？这是一个很明显的事情啊。我常常笑说，那一些到了选举的时候啊，哦，这个手往这边打招呼，头往那边看呐、啊。你跟他握手，这只根本就是死人的手一样，丢给你了，随便你握了，要握不握随你了。那个都不是热情啊，那跟死猪脚一样啊，万卵猪脚一样、啊，人人可以摸的。这个是很麻烦的状况。这种人呐、啊，在这种状况啊之下，其实是没有生命感。因为他没有生命感呢，所以那个热情发不出来。热情发不出来。今天我们在生活中，你有没有那份热情？投注到啊，
你周遭上面的事上面去啊。你从这个地方看呢、啊、好了，我们修学大乘佛法啊，我不敢说我讲的法是多高妙了，不过在这世间已经哦可以说数一数二了啊。你修学这样的一个大法，你的生命感够不够？你对于众生呢、啊、你是怎么样的一个付出啊、哦、或者是这样子很勉强的撕开一张哦破碎的笑脸啊、哦、啊很生硬的点了两个头，这个叫做普度众生，对不对？这个叫做摄受众生，教化众生嘛。想想看，在我们的生活周遭，同样的，在你修学法这个法门的时候，你对这个法门有没有这样热情的投注？这个就是问题了。我们对法门的投注是怎么热情的？哦，好像昨天跟各位讲过，你对佛法到底有没有什么感情嘛？你不要说，哎呀，讲到情哦，这不好意思，哪有什么感情？你在佛法中没有付出啊，我告诉你，你一定会退心的。你根本就是功利主义嘛，你根本就是功利主义啊！我跟你讲，100%的功利主义啊！你有没有为一个法门的修学过程啊，自己呕心泣血的？诵经诵到吐血有没有？没有啊。那还没两下子，哎呦，加一天，加一天照 X 光。我跟你讲，我一次诵经5卷经文，《华严经》，不喝水。今天你看我这样一直讲经，我有没有喝过水呀、啊？是锻炼出来的。一坐上去就5卷经文，不中断，绝不喝水。哦，你以为我这样讲经都不喝水，很厉害啊？怎么来的？换你看看，《华严经》送多少？没什么啦。你要能够这样真正的付出啊，你才会对法真正有感情啊。你没有付出有什么感情？你付出多少，就是你的感情有多少嘛。你不敢付出嘛，你看，就好像讨老婆一样，百般计较，到最后还要称称看有多重，又不是买猪肉，对不对？为什么一定要这样计较呢？我们为法付出多少？我那天跟几个同学在讨论，我说我算给你们听哈、哦，我们为这个世间付出多少？多少人来这里出家？来的时候两袖空空，因为这个师父很笨，连一毛钱都不要，连衣服都做给你，然后剃头刀也给你，然后三更半夜跑掉的时候，听说哈、哦、一卡车拖走了。你看来的时候哈、哦，两尾一提一来呀，走的时候一卡车拖走了。你看那多少？所以我们啊，从今以后要出家，对不起哈、哦，啊一卡车多少钱？先算一下，先缴保证金，嗯，啊、不然三更半夜哈、哦，我连没会做，没人在开车胖给尿尿嘞哈。我们很多同修啊，在道场很发心呐、啊，我们也是一样，把正事之宝啊都可以送给他，甚至于全世界绝无仅有的都可以送给你啊，是因为你对众生的付出。但是我们发现情况很怪，只要有这种我们的大供养啊，他就很容易阵亡。那我再查询了一下，怎么会有这种情况？就有人说啊，那你是用贿赂的，我去死好了。这个就是真诚不够，热情不足啊。我们不是为什么，都是为众生。那、啊、你既然啊这样的付出啊，我们也是真诚跟你相应，你付出多少给你多少，
我们不是啊，在贿赂你，因为你们在家人能够为众生这样热情的付出啊，我们感到很赞叹。哦，啊，把寺里收藏的这些宝贝啊，来供养你、赞叹你、随喜你，只是这个样子而已啊。但是啊，常常会出事。你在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我们的真诚，我们的热情到底够不够。我要奉劝各位，学佛人没有那种生命感呐、啊，你不会成就的啦。学佛人要是对众生、对事物啊、对法门呐、啊，没有那一份真诚，没有那一份热情的话，那你那个叫做枉自排修行啊，蒙修啦。啊、哦，当然比起那些在外面为非作歹呀、啊，是好很多，没有错。可是想要真正成就、啊，大概都还早。你想想看，一个很冷漠的人，对生命没有热爱，对众生没有热爱，对法门没有热爱，他的修行成就要做什么？他不过逃避世间而已嘛，逃避世间而已啊，所以他才会那么冷漠啊，对众生没有反应，对不对？对上师也没有反应。对道场也没反应，对法门也是马马虎虎，都是想着什么尽快成就的法门，没有啦。还有那个什么，什么什么什么保证开悟啦，啊，这个即刻开悟啊，哪有那回事啊？不可能的。但是为什么会有人这样？因为你急功近利，所以就会有那种商品出现。就会有那种商品出现，所以我们一直要跟各位讲，你要耐着性子，然后呢，无穷尽的发挥我们生命的光跟热，不要冷淡下来。尤其对于众生，对于法门，你更需要啊，以一个啊非常的热情啊来做付出。你不要管众生怎么样，不要管那么多啊、哦！当然也没有希望说各位哈、哦、像那个火牛狂奔这样子，那种热情也不必啊，哦，这样子只会伤害众生，只会伤害自己的法身慧命啊、哦！你有本事，当你很轻盈的时候，像那千里马奔腾啊。那是没有问题，可是呢，一般的情况啊，我们大约啊，都像啊那个老牛拖车一样，一步一脚印的向前迈进，很稳重，很踏实。这个才是修行人的本色。那么在这个当中呢，我们是绝对的热情奉献，跟各位讲，这个很重要，很重要。一些人我一见面，我常跟他讲。啊，你要活泼一点，哎，你要打起精神来，你看看嘛，这一个人啊，你不要的靠龟哈，哇，怎么样子嘛？人家看到你怎么样嘛？啊，你多给一点笑容嘛，有什么？给笑容又不花钱，对不对？懂得这样的一种付出，尤其跟人家打招呼的时候，然后很多人呢、啊，我很不喜欢跟他握手。要握手呢，万峦猪脚给你，嗯，再厉害，你跟人家握手要有劲嘛，没有劲还握什么手嘛？你跟人家打招呼有没有那精神嘛？没有睡饱，那个热情要表达出来，让人家能够感受到你的生命力。这个才叫修行人，不然你在修什么？越修越破洞。台湾话讲，愈修愈大空，无修一些接些空，愈修愈大空。不对啊，对生命不可以逃避。啊，你对生命没有热情啊，就表示你是在逃避啦。你对我们自己，你都没有热情，不能热爱。你还想什么？众生无边誓愿度，无边福智誓愿集什么？
等到我有钱再来，你要有钱才会笑是吧？你不要那么功利嘛，然后没钱的时候笑一笑也不要紧嘛。有没有人说笑一次缴三块？没有吧？啊、哦，你尽管笑嘛，笑给人家看，不要晚上啊窝在被子里头想一想再笑、啊。面对群众就看到我们的生命，面对群众就看到我们的生命，面对法本就看到我们的生命。每次修法这么一做呢，哇，生气盎然。不要老是哦，给人家感觉说这佛教徒都这个样子，稀碎稀碎，稀碎故意安那讲啊，死气沉沉呐、啊。那不对啊，像这个花，你看垂下去了，你看，你要像我们后面的莲花这样子盛开。给自己的生命啊灿烂起来啊，让我们啊容光焕发啊，不要这样子啊，不阿明哭鬼兵哦，蔡鬼兵哦，都是这个样子。我们常讲说给你的脸上像朵花，哎，不要像苦瓜。结果、哦、我们看到佛教徒真的是悲哀又可怜啊，打起精神来，不然你为何而修行？修行要干什么？修行要能笑啊，本来是很痛苦很烦恼，现在修到最后没烦恼没痛苦，那才对啊。啊，本来一点点烦恼，现在修到这么一箩筐的烦恼，你搞错了，你修错方向了，不对啊、哦、你先把这个部分给弄清楚。佛法很深啊，它深在哪里？深在你对生命不认识，它才深。你对生命有所觉知的时候，佛法根本不生啊。我们跟各位讲，这自心一处的修法，其实这本来如此嘛，有什么生不生？这因为我们对生命认识不够，所以你会觉得这个不可能嘛，这个做不到嘛。哪个人没妄想？啊，一有妄想，怎么可能自心一处？对啊，这是标准凡夫。我们在修行训练的过程当中啊，就是把你那妄想心给停住，一停住以后啊，你安住在一个地方。你要注意啊，外道是停心观，五停心观呢、啊，停心了、啊，他心不知道到哪里去了，那叫枯木禅。我们不是，我们在一个地方，在那一个地方起一定的作用，生命才不会枯死了。也因为在生命中，在那个地方有那个作用在，所以我们的生命能量会一再的累积，一再的成长，你才有可能生命灿烂，生命芬芳，生命开出美丽的花朵来。那你那个地方不动的话，你就死了，那你干脆不要修嘛，对吧？本来烦恼很多的，你看走路像行尸走肉。你看他是个活人还是死人，实在分不清楚了。说他死人又会走，说他活人呢一点生气都没有。按你现在修行又跟他一样，那你这个叫修什么？修死人法？不对啊，我们要活出新的生命来啊。所以心不在妄想中打滚，心在这一处上，我们很觉知的看到，所以我们生命能量会一直充实起来。你要知道，从我们刚才那个标准图啊，八识作用图啊，生命是一样的，心念是产生的，心念不是死掉的，心生叫性嘛，性心生的那个状况叫念，念我们是导引进去沙婆若海，而不是安住在森罗万象里头，那个就叫妄想心呢、啊。你从下面六识有生约住。心念中生万法的时候啊，那就是起妄想了。那还是有念，你入沙婆若海的时候就不一样了，那个生命能量啊，不漏损的。那你进入那个住的地方啊，一切万法重生的时候，心念沿着万法跑啊，生命能量消耗掉了，消耗掉了，所以你会暮气沉沉了、啊。
一切万法，当你顺利的时候，你可能是不错，可能不错，因为有福报嘛，有啊，社会今天外面有很多人福报很大，那他浪费他的生命呢、啊，对吧？像这个时候啊，那什么大饭店里交际应酬，到处人群，对不对？那么他也可能啊，珠光宝气，那边闪闪发光啊，那都是消耗他的生命能量啊。你看他回家去是不是啊？那美丽的衣服一脱啊，就摊在那里了，还是一样的、啊，跟你一样的、啊，衣服脱下来两条白溜溜的哈，一丝不挂都一样、啊。差别在哪里？差别在于他在消耗能量。我们在增长能量，我们不是说每个心念都入沙婆若海的，你要是不小心掉一个进去就阿弥陀佛了，知道吗？但至少啊，我们把心已经收摄住在某一个范围里面，我们没有完全止住妄想没有错，但至少我们妄想在某一个范围里头，那能不能够再约束真的止住妄想，那个是生命改造的上乘功夫啊。我们在这种状况之下，我们在进行的是什么？累积你的生命能量，准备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把我们的无明壳给爆发掉，让我们生命全部展现出来。那时候不只是笑，让人家感受到的那一份温馨，那一份灿烂，光是看到你，一想到你，他自己的生命能量就会涌现出来，那才叫做修行者啊。为什么？你看看那些大德们，他们修有成就的，你注意看看，为什么他的徒弟们、信徒们常常会梦到他？人家怎么不会梦到我们？对不对？你的生命根本不灿烂嘛，看到你直接乌压压、黑漆漆的一片，梦到你嘛，我告衰。当你的生命很灿烂的时候，人家就是会梦到你啊。那就生命能量你已经分享出去啊，有没有？啊，你不要梦到我哦，我没有叫你梦我。虽然我师父叫我继续做梦，我没有叫你继续做梦哦。你留意到啊，真的修行在累积你的生命能量。尽管我们不能够说百分之百呀，但是我们已经朝这个方向来。朝这个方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所耗损的生命能量是比别人来的少，哦，比别人来的少，啊，人家是如铜底脱落的耗损呢，我们是老醉一样的耗损，哦。啊、多少里面还有一些生命能量可用，那用来做什么？用来修行，用来修行。你要能够懂得，我们真正在运作的时候啊，本来很没有生命能量，缺少生气。现在开始学佛以后啊，你会生气盎然，这个才是修行的方向啊、哦，那就表示啊。你走对了，你走对了。我们要再拥有这一会啊，是真的很不容易。我在想啊，想一想以后这个哈、哦、不讲了，别讲到这个地方来哈、哦，讲太高了、哦、大家好像都已经钻进去了哈、哦，都在那高不可攀的境界里。那我想这样一个法也就够了，再讲那么多哈、哦，没什么意义啊。有的话，以后啊，我们晚上改为啊用台语讲，啊、哦，我来讲一些佛教故事啊，利用晚上的时间哈、啊，我跟老婆说的，讲话哈嘛靠情调哈、哦，那这种修行领域里头啊。我们就在佛学院里面讲，我们佛学院的哈、哦，这些不怕死的哈、哦，像死在挑战的，像阎罗王挑战的，我们再讲这个部分，啊，那至少佛学院里面达不到这个标准，我还可以拿起香板狠狠的揍几下，对不对？
那看我们这些，我实在也闹不得啊。真的是要把自己的那种生命的光跟热，怎么样引燃？怎么引燃？不要这样子太冷漠。冷漠基本上跟佛法本身呢、啊，它就不相应的，不会相应的。各位可能不知道啊，因为你没有经历过这个部分。我们刚才跟各位讲，那个364天呢、啊，23小时又54分钟啊，你的道场就在众生里面。只有跟众生相处，你才能够产生自己生命的激发力。你要完全靠自己在家里做的时候啊，那完全是在前面3分钟里面，前面3分钟。所以我们这些年轻的出家众，我没有一个会把他关着给他去好好修行的，我通通要放他出来办无假操，去跟众生相处，去磨练，你才知道你的习气是怎么样。你要不领执事啊，不去遇到众生啊，所以众生包括你的上级、你的平辈、你的下级，还有广大的普罗大众，你要让人家来找你麻烦啊，那你才知道该怎么办。尤其我们年轻的出家众啊，没有成过家，也没有带过小孩，也不知道小孩子怎么折磨，应该如何包容，如何吐纳，这个都不知道啊。那自己啊，然后在现在这样的环境里哈，娇生惯养哈，都是自己想的对。你怎么样？你没有跟众生相聚，去碰一碰，有可能吗？古人讲啊，为人父母以后，才知道自己父母的辛苦，对不对？那永远没有当人家父母嘛。你要给人家叫师父，又老师又父亲哈。现在我病了哈，病了给我一千块多吧，是这样吗？你自己要儿子生病的时候你怎么办？小孩子就躺在那里，他也不会说我发烧，你一摸，哎呦，怎么烧这个样子？那时候你怎么办？你总不能够说你够假的哈，对不对？可是你现在呢，不一样。你遇到别人的都是别人错，因为你有理由。这个时候怎么样去相处啊？所以你必须呀、跟大众相处，否则你不知道众生的心，你不知道自己的心，生命要怎么成长，要怎么锻炼，没有办法。用自己的方法要可行的话，你早就成佛了。对不对？怎么会在这里呢？你的方法要是绝对的对的话，那怎么会跟人家有冲突呢？可见我们要是说对的话，顶多也不过是自己认为对啊。用自我安慰的方法说，我这样都对啊，不然要怎么办？其他方法我想不出来啊。那别人可能有更好的方法，所以我们才一再跟各位讲说，透过华藏工程，怎么去培养欣赏、接纳，尤其当别人有意见的时候，我就不要有意见，就接纳他。我们做得到吗？做不到啦。我们这么多的华藏工程班呢、我前面参加过几次啊，根本不想参加啦。原来众生都是这样的，就明明跟你讲，人家有意见，你不要有意见。就硬是要吵成一团，到最后说我不来了，这个叫什么华藏工程嘛？为什么会有这种状况？讲得这么清楚，然后你也听到了，才高兴的去组织一个华藏工程班啊，结果一在一起，他怎么这样讲？他不可以这样讲，奇怪，人家有意见你就要欣赏，什么他不可以这样讲啊？你这样讲就可以啊？你看看，这最起码的嘛。怎么修行嘛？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提醒各位啊，真的给自己的生命啊一份热爱，
不是给自己的生命这一份热爱就完了，要给所有的生命、啊、一份热爱。真的，我们在国外看呢、啊，这个真的是很了不起。在台湾我碰到一次，啊，那一天呢、啊，在巷子里面，前面的车子停下来，人要开门出来，然后我在看说，怎么了？啊，你有没有看到刚才那只狗有没有跑掉？哦，跑掉了。啊、哦，好好好好好，谢谢谢谢，这么一次。啊，我在奥克兰呢、啊、遇到一次啊，啊，车子排很长，大家都下来看，原来就一只老鼠啊，爬到路中央爬不动了，啊，那个人在等着他这边东西，他不能把他抓起来丢旁边，啊，他说谁有箱子，他用纸箱把他装起来。纸箱装起来以后啊，才说啊，他要送到动物会、动物保护会里头啊，交给那保护人员。在我们啊，鸟气高兴相好。人家热爱生命是这样，在芝加哥我遇到一次，一个傻瓜的，我们黄种人呢，就有一只啊，那加拿大雁呢、啊、被车子撞死了。那个家伙把前面的人撞死了，他停车就把他捡起来，带回家去煮着吃，然后晚上警察来了，你吃几只？他一只啊，他死了，死的花500块，死的花500块，死了就死了，不能吃，你吃的就是犯法。人家对生命是这样热爱，我们呢？我们怎么爱？我们是蚊子不能打，啊，得登革热是你的业力。这个是热爱生命吗？这个叫愚蠢呐、啊，叫愚蠢呐、啊。哪个地方我忘了，一个我们台湾去的，说他家里那车库里面、啊、生了一堆老鼠，刚刚生的小老鼠，小老鼠不会跑，他抓了就那阴沟里头放下去、啊、不到半个小时警察来了，他说你刚才怎么了，他说、啊、你不是到后面那水沟做什么，然后、啊、家里有小老鼠啊，我把它丢掉了，小老鼠丢掉，虐待动物，罚3000块，啊，不是台币3000块，美金3000块。那个人还跟他跟警察吵，他说你现在会虐待动物，将来就会虐待孩子，你将来的孩子通通报给警察。你要欺虐待儿童的话，哈，那要交给警察保护，父母亲不能去管教。人家对生命的热爱是怎么样？我们对生命的热爱是怎么样？你想想看，今天我们在这个环境里，我们的环境确实很不好，我们连对生命的感触都这么冷漠，你要修行修什么？你想想看，修行是个生命改造运动，是个生命改造的工程啊！你怎么样改造我们的生命呢？想想看，用一个毫无知觉的一块死尸的肉要来改造变成一个活泼的生命，那这种一残体人、啊、只有等下辈子了，要不然你先要对自己的生命有所感触，有所感触。任何人都一样，真的想修行的话，这个生命教育的课程啊，第一课要先学，要先学感受到自己的存在，感受到别人的存在，能够设心处地去替对方想，人家是怎么快乐的，人家是怎么痛苦的。假如我们连这种感觉都没有的话，你怎么度众生嘛？都是语言文字的那种修行方式没有用。走入群众，感受到群众的生命，不管他们的这苦乐忧喜的状况是怎么样，我们要去感受它，那你才能够啊，把苦与乐嘛，
啊，不然怎么把苦与乐？你都不知道人家苦在哪里，怎么把苦与乐呢？对生命要有绝对的感觉，你才能够真正的热爱，不然你做不到。我们再一次呼吁啊，每一个行者啊，都要有这种基本情操，不要道貌岸然的摆个架子给人家看。那我坐在那里，刚醒明也被担当摆个款，不是啦，不是，不只要平易近人，修行人啊，要很热情的给予众生一份快乐，给予众生一份喜悦。要不然什么叫修行人呢？我们把修行人定位成什么？啊，仙风道骨，啊，风一吹要落落线，对不对？皮包骨，啊，然后笑也不会笑，啊，跟摆在桌子上那一尊一样，这个叫修行人吗？不是啊。假如我们社会认为修行人是这样子的话，那是非常可悲的事。修行人绝对要比别人快乐，绝对要比别人自在，随时随地啊，他都可以为众生付出一切，这个才叫修行人嘛。修行人要能够感受到众生的苦难，众生的喜悦，怎么样把众生的喜悦啊，那么放大分享给大众，怎么样子帮众生呢，把他的苦难给消除掉，让他产生喜悦。假如我们连这种感觉都没有的话，那你说你的修行也只不过是从书本语言文字上来嘛。那你只要从生活中直接就去感受跟体验的话，那我跟各位讲，你就直接从心念一产生的时候就导入沙婆若海了。你只有文字像在那边思辨了，哎，这一句像什么意思？这一个字什么意思？这个名相叫什么意思？啊，词典有没有？它是怎么说的？那你背来背去都是大脑里头的东西，你没有办法在生命中去兑现。从生命中来，你就从生活中去兑现，去实践。那假如不能从这里来的话，你看你又回到大脑里头去了，然后一切啊，又通通变成大脑取向的思维模式。那我们要放下大脑取向的思维模式，你又怎么去进行呢？所以我们从这个地方，你先看好它根本，它的根本那个行者的境界是什么。从生活中点燃生命的火花，让他的人生发光发热，对于他周遭的一切拥有一切的热情，能够让众生感受到这个行者给你的任何关怀，不管是你在顺境的这种鼓励，或者在逆境的这种安慰，你都可以得到很大的满足跟生命能量的这种充沛。那这个的话本身就是一个大修行者啊，他可以不要讲什么叫三宝啊，什么叫文思修啊，戒定慧，这些都没有用了，不必讲了。什么自心一处啦，能所相遇啦，双破啦，三破啦，你讲一堆有用吗？都是大脑里面的、啊、那种都是知识啊，你用出来看看。我们跟各位讲说生命品质是什么，你实际兑现出来的嘛。怎么兑现？你要实践啊。你给人家的笑容是怎么样？人家跟你相聚的时候，那你就人过了，脸色又变回来了，对不对？不是啊。你什么时候可以让人家觉得说，哎，我在门外看的就是你？为什么？哇，一阵光芒，有没有？人家一来到这里，哎，我感觉你是在里面的，讲不出来，我就知道你在里面。那个就是你的生命啊，跟它相应的地方，你生命的光跟热，你生命的芬芳跟灿烂，它已经发露出来了。所以他来到这个地方，
没有感受到什么，就直接感受到你的存在，是你生命的存在，不是你色相的存在，有没有？修行从这里来兑现的。修行不是说我讲的头头是道就好，修行是从你生活中你把它兑现出来的那个部分，兑现出来可能有错，没有错，我弄错了，弄错了忏悔。哎，忏悔不是哈、哦，照念一遍给佛听就好了，他们都听不到了，那同座的人怎么听嘛？忏悔是我做了以后，我发现错了，哎，我其实可以做得更好啊，为什么做这个样子？啊，我没有经验，啊、哦，我没有体验，没有临场感，当时判断错误，啊，不管是没有智慧或者没有福报。都无所谓，我就忏悔。那么下次再有这种经验，有这种境界的时候，那我就不会弄错了。那不是百千万劫的罪过通通过了吗？你不从实践中来，不从生活中看，反而只在那边背文章，甚至于弄错了还自己去找理由，你看又找一个面具戴起来，好像就过了。好了，那个罪过呢就留着啦，留几个你知道，留两个，犯错一个，找面具一个，对不对？所以到时候呢你就会说哈、啊、我又没有做坏事啊、哦、这世人也没做坏事的哈，安奈这坏名，那就是你自己不懂得忏悔啊。为什么不懂得忏悔？我们为什么不去忏悔？为什么不把它做好？为什么老是用大脑去转，而不从生活中来实践？假如你真的从实践中来看的话，那个智与德啊，是不存在的，不存在的。你要从你实践中来看，哎，我怎么会这样做？你会发现呢、啊？这种境界啊，跟你的这种能力啊，完全都是因缘和合，没有为什么。因为你太过于用大脑，所以你就会在那边预期下面的结果、啊、预期虚幻的生命，合理的推理达到预期的目标，有没有？合理的推理是来自于你记忆的基础，你才会有预期、企图追求的目标嘛。那你假如不是这样来的话，根本没有这个东西啊。你从实践中来，哎，这怎么会这样？那不是移情兑现的吗？就像我们走在虚幻人生的架构里啊，就在这里啊。你之所以有痛苦，是因为不顺利。那你可能说没有，我的预期都很如意，那不过是你福报大一点的、啊，你顺利的概率比较高而已嘛。怎么样子摆脱这个预期的心理？只有啊，不用大脑。你一用大脑的话，透过你的记忆基础去发挥合理的推理，一定有预期目标嘛。你只有用生命实践中来，没有预期，遇到人我就打招呼啊，管他怎么回不回都无所谓。你一用大脑，我跟你打招呼，哎，人家走过了，你又跟他抓回来，哎，我跟你打招呼，你有没有看到？嗯，他说有啊，我有看到，哎、啊，有看到，怎么没有跟我打招呼？这样你也爽啊，是吗？不要那么用大脑。这个是一个修行的总关键。所以我们告诉各位，虽然有很多人没有学佛啊，但是在他的生活中啊，他就是个修行者。原因就在这个地方。虽然有很多人啊，看起来很精进啊，根本没在修行。你看他
诵经啊、拜佛啊、打坐啊，那叫业障鬼。前辈子欠释迦牟尼佛的，跟他讲要做什么做什么，后来没做，这辈子就赶快做还人家。你看看有没有很多老菩萨，啊，我要今天来交经，我，你要交经看，今日功课我未做完，我就讲他要到赌博房间去赌博了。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弄错了，你只有大脑里头的东西，记得啊，大脑里头的东西越多，业障越深。我们从实践中来，尽量去做，实践呢，去把它兑现出来。直接那是最直接的修行，最直接的修行，每个人都可以有。这个部分呢，我们在行法中一定要跟各位讲的，那不是啊感慨跟各位讲的，是真实的，是真实的。修行是从生活中来实践的，不是从理论上来讲的。我跟各位讲，为什么想不想再讲那么深了？那讲那么深，通通听我讲嘛，听我讲没有用啊。那我想啊，我来讲一些佛教故事啊，叫那老菩萨啊，从生活中啊多笑几声哈，快事人间嘛，对不对？啊，跟各位都听到头都转过来，快要扭过去的，还没有开悟啊。那你回去还是要从头做起啊，那干脆不要了，那已经讲了两遍了。要开悟的人哦，听了十几天了，早就开悟去了。啊，不开悟的话，再讲170天，你也一样啊。你要真的要去留意啊，真的要去留意啊。我们不是说讲太多灰心啦，不会啦，因为我这个人不讲就会死啊。我跟佛陀签约了，我这辈子就讲经讲到死为止，不就是不知道哪一天坐在这里走了也不知道，就是一直讲，所以我不会不讲。但是像这种场合啊，我们可能就不再这么讲了，不再这么讲了。要再有这么高深的，我们在佛学院里，你不怕死的再来，你出家以后准备好好被逼迫一下那个大死一番那可以啊。你随时想象得到灵济大师被黄檗禅师用那个大门把脚大腿砍掉一个你可能会轮到你头上来。我很简单的把这个部分跟各位讲啊，这个是一个比较通透的方式。假如啊把它展开啊，那又会显得啊太世间化的东西。那我们在这种讲习中啊，这个部分不会讲太多，我只是把这个要领跟各位讲哦。生活中怎么兑现它？透过生活的兑现，你就会发现人有习气，人有脾气，人有个性，人有优点，人有缺点。好，你直接就从这个地方去调整了。你对人家的缺点，你要怎么包容，怎么接纳？对人家的优点，你怎么去称赞？对不对？人家有缺点，修忍辱波罗蜜；人家有优点，修称赞如来，礼敬诸佛，有没有？哎。不是来佛面前说说佛祖啊，你很厉害了不起的，佛祖啊，你很厉害了不起，你有听吗？我给你称赞的。你只是拜那个木雕佛雕的，那叫做礼敬诸佛，对不对？大家都会讲，这个天下间男的皆我父，女的皆我母，对吗？对不对？佛教都这样讲啊，你有没有跟你爸爸拜过，跟你妈妈拜过？现代人大概没有了，很少很少了啦。那里有一只狗，男的是你爸，你去拜，你能拜吗？我看你拜吗？
你说不一样，那个现象是狗哈，狗哈就是狗，不是我爸，哦，啊，可是你说哈，天下公的都是爸，母的都是妈，哦，啊，现在公狗出来了，你怎么不拜下去？为什么？所以你讲的哈，跟做的就有差距啊。你从实际生活中来，不要讲诚意那么高。你现在所面对的怎么做，那是最踏实的修行方式。我们理论上已经讲到最高境界了，这里已经讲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了，因为41位一过，再来就42位了。42位分两个部分，这两个部分呢，我们明天以后再讲。但是你现在在这个之前呢，你要做好，要做好。我跟各位讲，从理上讲的部分，我们跟你讲得很清楚了。从事上来做的部分，要你去实践、去兑现的部分，你要去做。啊，你从生活中，我常跟各位讲，生活中一定要圆满。你在生活中到底是怎么圆满的？人难免有缺点，会搞错是没错，搞错都不要紧嘛。那思过忏悔以后，重新再来嘛。那修行本来犯错的机会就相当多啊，那你要懂得改过，很坦然的面对自己，弄错了什么，怎么样改进，怎么样前进，是从这边来啊。那你不能从实际生活中来兑现的话，我们要怎么样进行呢？你想想看，我们都没有办法进行了。理论上讲的，大家都会。实际上做的，为什么境界一来都没办法？那你又会讲说，我要能应所哈，自心一处境界来，我就要把它自心一处。大概用境界鬼来再讲阿修哈，境界哪里去了？我的心在哪里？那一处怎么没有抓到？不是从实际生活中来，与人相处，所有的人事时地物都可以。你所遇到的一切境界，喜怒哀乐都是啊。我们在前面那39法中已经跟各位讲了，不管是有形的、抽象的、理念的、概念的，都可以作为我们自心一处的地方。那为何生活中不行呢？所以我们从生活中来，这是我们普劝大家，在修行的过程当中，不要一直把它当作是理论上的东西。它是生活中实际我们要去实践的，所以佛是在人间成佛，佛不是在天上成佛。佛示现来人间的时候，他也是我们普通人，也是妈妈娘胎呀，怀孕10个月以后生下来的，还是吃奶一天一天长大的，他不是天生下来就是佛陀。那我们要怎么样从日常生活中把它兑现出来？这个才是重点。你不要以为他6年苦行啊，在雪山苦修啦，哈，这个蜘蛛啊，从这个眉毛这个地方啊，牵个网到这里来连接起来，然后这个地方啊，蚊子粘住了，所以他没有登革热。你别想那么多了。哦，那佛陀在打坐的时候坐到入定了，哈，那个麻雀在这里筑巢，筑在头顶上。嗯，那我做哪一天呢、啊？你还没做就腿酸了、腰酸了，你还要用雀巢于顶上，是吗？挂蛛网于眉间呢、啊？有你的事啊，有你的份啊！你别想那么多了，你平常生活跟人家相处圆满一点就好，不要老是惹妈妈生气、惹爸爸生气呀、啊！啊，在家里老是演铁公鸡这样就好了。怎么样在日常生活中把它实践出来，在人际关系中把它圆满起来，在我们的生活周遭里，因为我的存在大家都笑声不断，因为我的出现，那么大家都感到非常的荣幸，那你就成功了啊！因为你来了，本来人家在笑，现在都不肯笑了，因为你来了，本来人家脸上有荣光，现在哈、哦，这眉目都下垂了，啊，本来是笑铁面，现在都变成哭铁面，那就不对了。
因为你的加入使得这个团体这个族群、啊、生气盎然，因为你的加入使得大家感到非常的愉快，那你就是成功的修行者。要讲的就这些、啊、不是说我们讲修行啊，就离开群众啊，离开生活去哪里讲？我告诉你，只要有人的地方就有佛法，只要有生活的地方就需要佛法。佛法不是离开人群而存在的，佛法是在人群中实践的、兑现的。你要记得这一点。怎么样让我们让大家活得幸福自在？祝福大家。